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独处咖啡屋。今天这期要分享的内容是，买牛仔裤前一定要看几十块 vs 成百上千的差在哪儿。看完这两个细节你就懂了。希望你喜欢，订阅支持。你有没有发现，牛仔裤明明是衣橱里最百搭的单品，可穿在不同人身上，效果却差别巨大。有人一上身立马显瘦显高，时髦又利落，但也有人刚穿上就卡裆，鼓包没几次裤型就走样。以前我也以为这是因为身材不够好，或者是牛仔裤的价位差距太大，可真买了几十条牛仔裤之后才发现，决定效果的根本不是价钱，也不是身材，而是你会不会挑。今天这期咖啡屋，我们就来聊聊几十块与成百上千的牛仔裤差在哪儿。一条显瘦、耐穿、性价比高的牛仔裤究竟该看哪些细节？掌握这6个选牛仔裤的实用技巧，让你少走弯路，少花冤枉钱。1. 牛仔裤6个显瘦又耐穿的实用技巧。挑选牛仔裤时，很多人的第一反应往往是关注面料，其实只要不是过于粗糙，摸上去就显得廉价的布料，大多数材质差别并不会那么直观，真正能体现质量的往往藏在做工与细节里。比如说，如果一条牛仔裤具备以下这2个关键细节和4条缝线，那么基本上就能保证它的质量不会太差，也更值得长久穿着。多看2个细节，远离廉价感。细节1，看拉链。第一个细节就是我们比较容易分辨的拉链。我们都知道牛仔裤的拉链是需要反复摩擦的，像很多普通的拉链要么容易断裂变色，要么拉起来不顺滑，更甚至是即便拉上了也容易滑下来。为了避免这些尴尬的情况出现，我们尽量选择带有专用拉链 YKK 的牛仔裤，就冲这个细节，牛仔裤就不会很廉价。细节2，含棉量。第2个细节就是看含棉量。像我们经常遇到牛仔裤做久了膝盖容易鼓包，大腿根部和膝盖后方容易出现褶皱，或者是缩水变形等，都和含棉量有关。以前我们会觉得纯棉的服装会比较好，但其实棉质含量越高，服装反而越容易变形，这一点和价格的关系就不是很大了，主要在聚酯纤维和棉的配比上。如果想要买到鼓包没有那么明显又舒适的牛仔裤，建议选择含棉率在 90% 左右的，氨纶和聚酯纤维分别在 3% 和 6% 左右的，舒适性、伸展性、回缩性方面都恰到好处。接下来我们要说的是注重4条线，避免显胖。很多人买牛仔裤经常会出现该扁的凸出来，该凸的地方扁塌，穿上身完全不对版，看着不美观还显胖廉价。这都是因为牛仔裤在设计时偷工减料了。比如说下面这4条线若是不对，价格昂贵也是交智商税。第1条线，前后浪线。第1条就是前后浪线，这条线针对的就是腰腹部。像如果牛仔裤的前后浪线是齐平的，那么就很容易出现站着凸显小肚子、臀部扁塌，坐着腰腹部鼓包的情况。显瘦的牛仔裤前后浪线差在2至5厘米左右，整体来看就是裆底差和腰头差都大于2厘米。这样的话，腰围和臀围的过渡会更流畅，也会减少腰腹部的膨胀感，同时也不会出现卡裆的情况。第2条线，侧缝线。裤子的显瘦程度与松紧的关系不大，关键在于侧缝线，就是我们将裤子平铺，然后看一下侧边的缝线位置，若是这条线靠前，那么在视觉上就会有显瘦的效果。很好理解，就是侧缝线相当于腿部的阴影。当我们穿上牛仔裤时，我们看到的侧缝线基本就是腿的宽度，而侧缝线在侧前方的话，会在视觉上形成肉往内收了的错觉，自然就会显腿瘦了。侧缝线在观察时要注意2个要点，一是侧缝线要直，也就是说它是一条笔直的线条，
这样腿部看着才会是直的。二是侧缝线并不是越往前越好，而是要看腿围的大小，像大于55厘米的偏粗腿型，侧缝线前移小于等于3厘米，若前移大于3厘米，会容易勒出大腿根三角区褶皱。第3条线，后浪弧度线。后浪弧度线也叫起翘量，就是牛仔裤对折后后挡至腰头的曲线设计。这个弧度会影响臀部的包裹性和舒适性。好的牛仔裤后浪线基本都是呈现自然的抛物线，比较贴合臀部，下蹲或坐姿时不会有束缚感，而且合适的弧度还可以改善臀腿比。如果起翘量小，多重弯折，呈现直线，那我们在做动作时就很容易后腰下滑，卡臀的情况。第4条线，口袋线和后约克线。除了后浪的弧度线之外，牛仔裤的口袋线也对臀部的视觉效果影响很大。一般来说，口袋线的位置越高，视觉上的提拉感就越强，能让臀部看起来更加紧实挺翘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口袋尺寸不宜过大，否则容易显得拖沓。与此相呼应的还有约克线，也就是口袋上方、裤腰下方的那一条线，位置越高，弧度越大，整体的效果就越能塑造出臀翘飞腿长的比例，让身形更显修长利落。在选择牛仔裤时，可以根据自己的腿型和身材特点来决定口袋的位置和大小。如果你的腿型较为直且修长，那么可以选择口袋位置稍高、面积适中的款式，这样可以进一步强调腿部线条的美感。如果你的腿型较为丰满或者胯部较宽，那么建议选择口袋位置适中或偏低、面积较小的款式，以避免视觉上的扩张感。此外，口袋的设计和颜色也可以作为考虑的因素，比如深色的口袋可以在视觉上产生收缩效果，而带有装饰性的口袋则可以吸引视线，转移对腿型的注意力。2. 牛仔裤选购要避开4大陷阱。陷阱1，底档硬的牛仔裤，舒适度的大忌。挑选牛仔裤时，很多人会忽略底档这个细节，但它其实直接影响日常穿着的舒适度。底档过硬的牛仔裤不仅视觉上显得笨拙，在长时间行走或坐下时，更容易产生摩擦与压迫感，带来明显的不适。若底档的缝线不够牢固，一旦出现断裂，不仅影响整体结构，还可能形成僵硬凸起，走路时就会产生卡档的尴尬。那么该如何避免呢？建议在购买时仔细检查底档的缝合工艺。优质的牛仔裤通常缝线平整服帖，不会有多余的硬边或凸起，面料也相对柔软。试穿时不妨做几个深蹲或弯腰的动作，感受裤子在不同姿势下是否依然舒适。选择柔软面料搭配精致工艺的款式，不仅能提升日常的穿着体验，也能延长牛仔裤的使用寿命。陷阱2，高腰牛仔裤并非人人适合。高腰牛仔裤因其能够拉长腿部线条，优化身材比例而备受青睐，但并非所有人都适合这一版型。卖家秀中的模特往往身材比例完美，但放在现实生活里，每个人的身材条件不同，若一味追求高腰效果，反而容易出现腰部紧绷或腿部不合身的问题，不仅影响造型美感，也降低了穿着的舒适度。在挑选高腰牛仔裤时，首先要认清自身的身材特点。如果腰线清晰，腿部比例较长，高腰款自然能起到加分效果。但若腿部偏短或腰腹较为丰满，高腰裤可能会让下半身显得臃肿。这种情况下，不妨尝试中腰或低腰设计，透过调整腰线位置来达到更合适的视觉平衡。最后，试穿始终是关键步骤，建议多比较不同的款式与尺码，感受裤型是否与身形贴合，再做决定，才能真正找到那条最适合自己的牛仔裤。陷阱3，无腰头叉，小腹突出。牛仔裤的腰头设计不仅承担着外观上的美感，更关乎穿着时的舒适度与贴合度。
其中前后腰头落差的处理尤为关键，需要同时兼顾美学与人体工学。一条落差适中的牛仔裤能够在视觉上修饰身形，有效减少小腹突出的困扰，同时避免前片出现鼓包的情况。一般来说，前后裆差控制在3至5厘米最为合适。这样的设计既能很好地包裹臀部线条，又能让整体比例更匀称，动作更自在。因此，挑选牛仔裤时不妨多留意这一细节。陷阱4：裆部差过小，显腿粗。裆部的设计往往决定了一条牛仔裤是否真正好穿。前后裆差的大小不仅影响舒适度，也直接左右腿部线条的展现效果。如果裆差过小，穿时容易产生紧绷与不适，还会在视觉上拉宽腿型，让双腿显得粗壮。相反地，裆差在2厘米以上的设计能更好地贴合并包裹臀部，同时在视觉上延伸腿部比例，营造出匀称修长的效果。3、牛仔裤4选4不选原则。省钱又耐穿。一条牛仔裤穿得好看与否，除了做工和细节方面，也需要有整体的把控。比如说，我们在选择牛仔裤的时候，也要懂得3选3不选的原则。1、版型上选直不选宽和紧。牛仔裤作为衣橱的必备单品，在版型上一定要根据自己的身形来选择。若版型不合身，很容易出现显老实筋的情况。比如说像阔腿裤，虽然看着很随意慵懒，却很容易让人显得没有精神，土土的。原因很简单，就是因为宽松的服装会拉宽横向比例，进而让整个身形看着更臃肿。除非你的身形特别纤细和高挑，否则非常容易显得矮胖。看这一组对比，同样的宽松裤子，但略微收窄的直筒版型，会比宽大的阔腿裤看着更加纤细显腿长。当然，紧身的版型也不可取，看似会缩小体积感，但却真的很暴露身材缺点，整个腿部会显得很紧绷，且堆积感强。建议用9分烟管裤代替小脚裤，这样既能保持整个腿型的纤细感，又能避免因为紧绷而暴露腿型。2、颜色上选浅不选深。在挑选牛仔裤时，也要注意颜色。如果是想要实用性强又百搭的牛仔裤，颜色选择上尽量要浅不要深，因为像水洗蓝、中浅蓝、米白等浅色系会比深蓝、黑灰等深色款兼容性更强。像深色的牛仔裤很容易显沉闷，尤其是黑灰色，一不小心就容易显老土。如果是蓝色牛仔裤比较多的话，非常建议入手一条白色牛仔裤。白色牛仔裤自带一种高级感，无论是春夏还是秋冬，能都让穿搭变得更清爽、轻盈，而且选择直筒版型的款式也不用担心显胖。3、设计上选简不选杂。如果想要穿着时间长的话，就尽量不要选择设计感强的牛仔裤，像刺绣、破洞、蕾丝等设计元素，买的时候很欢喜，穿了1、2次过时了就压箱底，到最后你会发现，还是基础的经典款式最实穿。若真想要有设计感的话，不如选择一些对风格影响不太大的，又不会破坏牛仔裤的百搭属性。4、材质上选厚不选薄。最后，牛仔裤要想修饰身形，那么材质上就不能过于轻薄。像夏季很多人会选择清透的牛仔裤，虽然是更凉爽了，但这种材质很容易贴肤，稍微有点肉或者痕迹就会被凸显出来。而且像这种松紧腰带加轻薄材质的牛仔裤，穿上身显胖又显土。稍微厚实一点的牛仔裤在速航方面会更有优势，因为挺阔的质感能够支撑裤型，让腿部的线条更加流畅。牛仔裤的学问说起来比我们想象的还要多，版型、细节、颜色、材质，每一个环节都藏着让你显瘦或显胖的关键。但在所有的款式当中，有一条裤子可以说是零雷区的存在，那就是9分直筒牛仔裤。
它不像阔腿裤那样容易显臃肿，也不像紧身裤那样挑身材。直筒的线条能自然修饰腿型，9分的长度又能露出脚踝，让比例瞬间拉长，显高显瘦两不误。更妙的是，几乎可以和衣橱里的所有单品搭配，无论是 T 恤衬衫还是高跟鞋运动鞋，都能穿出不同的气质。接下来，咖啡屋继续聊聊这条万能鲜品9分直筒牛仔裤的选搭全攻略，让你轻松穿出时髦感与高级感。1. 为什么9分直筒牛仔裤是秋冬鲜品？9分直筒牛仔裤之所以能成为秋冬的鲜品，绝不是没有道理的。首先，它自带显高显瘦的小心机，9分的长度刚好露出脚踝，轻轻一点留白，就能让小腿线条被拉长，整个人显得修长又利落。在秋冬厚重的穿搭里，这条露肤线更是避免臃肿的关键所在。其次，堪称鞋靴的万能适配王，无论是优雅的乐福鞋、甜美的芭蕾鞋，还是帅气的短靴、酷感的马丁靴，甚至搭配袜靴或保暖长袜，都能轻松切换风格，实穿度极高。再说版型，直筒裤从上到下宽度自然，既能修饰 O 型腿、X 型腿、小腿肚粗的问题，又不会像紧身裤那样暴露缺陷，舒适与美观兼顾，梨形、苹果型身材都能驾驭。更难得的是它的多面手气质，配西装衬衫、干练通勤，搭卫衣针织，休闲自在。遇上毛衣外套，复古文艺，加上皮衣短靴，又能瞬间酷飒有型，一条裤子解锁 N 种可能。2. 秋冬9分直筒裤的面料怎么挑？别以为所有牛仔都一样，秋冬款的面料选择直接影响保暖性、舒适度和版型效果。一是重磅牛仔布，适合秋冬的首选面料，手感偏厚且有筋骨感，能把直筒裤的笔直廓形牢牢立住，不易软塌和起皱，视觉上更利落显瘦，也更挡风保暖。挑选时建议选择含少量弹性纤维的混纺，既保留硬挺线条，又提升舒适度与活动度。2是微弹中等厚度牛仔，厚度适中，触感更柔和，通常含3%非10%弹力纤维，穿着灵活度高，蹲起迈步都更自在，能维持基本的直筒轮廓，同时给大腿和膝部留有余量，适合日常通勤和长时间活动的场景。选购时要关注弹而不塌，弹力过大回弹性差会削弱挺阔度，显得松垮。优先试穿观察膝盖处是否易鼓包，面料是否能迅速回弹恢复。3是加绒内里款，为寒冷天气准备，内里附以薄绒层，保暖性好，适合怕冷或需长时间户外的姐妹。由于绒层会增加厚度与体积感，建议搭配直筒或微锥版型，以中和膨胀，同时优选深色，在视觉上更显瘦。关键在于外挺内暖，外层牛仔必须足够挺阔，否则软塌叠加绒层会显臃肿。试穿时留意膝部与臀部是否鼓胀，走动是否轻便。秋冬想要显高显瘦，非舒适保暖兼得，优先选择重磅但带微弹的牛仔布，它在型格、保暖与活动度之间取得最好平衡，既能立住9分直筒的笔直线条，又能应对通勤与日常的高频穿着需求。3颜色决定风格，不同颜色如何搭出高级感。1经典水洗蓝，水洗蓝是牛仔裤里最经典的随性百搭，还自带一股复古的味道，很适合在秋冬搭配温暖的大地色针织，比如燕麦色、焦糖色、巧克力棕的毛衣或针织开衫，慵懒中透着法式优雅的味道。脚上配双短靴或乐福鞋就很加分。如果想要更有层次感，可以叠加英伦元素，比如在针织衫里露出格纹衬衫的领口，再搭配一件灯芯绒夹克或粗花呢西装，立刻切换成复古学院风。当然，你也可以走酷帅路线，用同色系牛仔外套打造牛仔配牛仔，或者直接配黑色上衣，利落潇洒。
配运动鞋或马丁靴都很合适。2. 深邃丹宁蓝，深蓝色接近黑色，却更柔和，有质感，显受力极强，尤其适合通勤或需要气场的场合，比如用奶油白或浅灰蓝的真丝衬衫打底，外搭灰色或燕麦色西装非大衣，干练又高级，再踩双尖头鞋或短靴，立刻就是精英范儿。如果想简单一些，可以选择一件纯色高领针织衫，白色、灰色、酒红、墨绿都是秋冬佳选，搭配西装外套或羊毛大衣，简约却不失分量感。想要更有时尚感，还可以用深蓝牛仔衬衫或夹克，打造同色系穿搭，利用腰带、皮革包包等不同材质做点缀，既统一又有层次。3. 清爽白色或米白，秋冬往往沉闷，而白色9分牛仔裤能瞬间打破这种厚重，带来清爽和高级感。但白裤子更挑搭配，所以诀窍是用对比。最推荐的是搭配浓郁的大地色或彩色上衣，比如焦糖棕、橄榄绿、酒红、无花果紫，还有经典黑白条纹衫，颜色和白色一呼一应，整体立刻亮眼。鞋子可以选择同色系或经典黑棕色，协调又不突兀。如果外套选择黑、灰、燕麦、卡其等中性色，白裤子就能作为提亮点，让造型更有精神。全身浅色系穿搭更能凸显温柔气质，比如米白裤加浅灰针织加燕麦风衣，温暖又干净，配双浅色短靴就完美。其实牛仔裤之所以经久不衰，不只是因为百搭耐穿，更因为它能在最简单的剪裁里展现出一个人最真实、最自在的状态。选对一条9分直筒牛仔裤，你得到的不只是显高显瘦的效果，更是一种穿什么都不费力的从容感。时尚的本质从来不是追逐复杂与浮华，而是找到那个最适合自己的答案。愿你衣橱里的这条万能鲜品，不仅能陪你走过4季风景，更能成就你独一无二的风格。好了，这期咖啡屋到此就分享完了。如果内容对你有所帮助，麻烦你订阅和分享给身边的朋友，欢迎留言和投稿。在咖啡屋与我们一起学习别人的最好，遇见更好的自己。我们下期节目见。